纸风车绘本故事剧场，我是月亮先生，我是史多瑞叔叔。今天我们要讲什么故事呢？今天是要来讲故事的吗？对啊，不然你要来干嘛呢？对，今天要来讲一个非常特别的故事。这个故事叫做好鼻师欧比赛，我觉得欧比赛啦，欧比赛，好鼻师的台语叫做欧比赛。从前从前有一个叫做阿发的家伙，他非常的怕老婆。有一天他老婆叫他出去买萝卜，他却偏偏跑去赌博。这阿发的运气坏，输钱输得特别快。阿发的老婆就生气了，拿起了扫把把阿发的鼻子打的是一个鼻子两个大。邻居的小孩就笑他你们看你们看，他的鼻子变成红色的大蒜。小鬼，你们不要笑，不要乱讲话。土地公昨天到我家，用他的拐杖在我鼻子上面点三下，现在我的鼻子神通广大。你看看这个阿发走在路上还绊到了一只偷跑出来的母猪，生气大骂。可恶啊，连你这只母猪也敢挡我的路。骂完举起脚用力一踢，把母猪踢进了粪坑里。一会来了几个慌慌张张的人，在树丛里东翻西找的找母猪。阿发心想，这群人该不会要找刚刚那只母猪吧，反正我闲来没事，那我就逗逗他们咯。嗨，请问你在找东西吗？不是，我们在找一只猪。你有看见吗？看我是没看见，不过我可以用闻的帮你找。用闻的？别开玩笑了。不信啊，我跟你说，我这个鼻子可是受过土地公的指点的阿发装模作样东闻西闻，慢慢的走到粪坑边，突然大叫，我打得帅啊！不是啦，我是说猪就在粪坑里。大家一捞，马上找到了母猪啊！众人惊呼：好犀利呀！这个鼻子真的是仙人指点啊！阿发的鼻子大显神通之后，隔天传遍了村镇。不久后，开始有人叫他好鼻师。也越来越多人想要找他帮忙。好鼻师表面上得意，私底下却是心虚。得意，心虚；得意，心虚；心虚，得意；得意，心虚哎呦，我就是开个玩笑嘛，想不到有这么多的麻烦，想个办法，不然露出马脚我就糟糕了。好鼻师想到张百万家里有一件宝衣，于是他半夜偷走了宝衣，藏在花园的石头下。第二天被张百万发现宝衣不见了，他着急地找来了好鼻师。好鼻师来到了张家，装模作样东闻西闻，突然大叫：大家帅啊！不是，那个是上一段的。哎呦，我早餐没吃饱，这宝衣好难找我肚子一饿，鼻子就不好。张百万听了，马上叫人准备大餐。好鼻师吃了一会儿就说了：有没有好酒啊？如果能够喝上几杯，我鼻子灵光好几倍。张百万马上拿出好酒，通通给好鼻师喝。吃饱喝足，好鼻师突然又大叫了：啤酒，啤酒，啤酒！说着就在后花园里面找到了宝衣。张百万就给了他100万。从此，连京城里的皇帝都听说了好鼻师。正好皇帝一颗印章不见，于是找来了好鼻师。皇帝说：听说鼻子灵光，帮我找印章。找到通通有赏，找不到把你剁成肉酱。好鼻师装模作样，在皇宫里面东逛西逛，实在找不到什么好办法，叹了口气说：看来
我横竖都得死啊！哎呀，刚这个时阵，刚这个时间啊！哎呦，身旁两个大臣偷听到好鼻师的话，立刻跳出来苦苦哀求说：“哎呀，好鼻师啊！哎呦，真的什么都瞒不过你的鼻子啊！哎呀，印章藏在古井里，千万别说是我们偷的，我给你很多钱呐、啊！”哎呀，原来。这一个大臣名横，一个大臣名竖，横竖都是四阿哥的同党。哎呀，四阿哥指使偷印章，他将来要夺位、啊。哎，现在印章找到，又获得皇帝的银两，皇帝就问他了：“你还有什么愿望？”好鼻子心想：“我当然要赶快绕跑啊！”于是他瞎掰说，他自己原本是神仙。因为意外掉入凡间，需要天梯回天庭。他想趁大家编天梯的时间，赶紧绕跑啊！想不到啊，天上有一个爱捉弄人的神仙，立刻造出了天梯，还把天梯连上了天庭。哎呦，好鼻师只好硬着头皮爬上了天庭，结果马上被天兵天将给抓起来，去找玉帝。哦，玉帝就说话了，什么人乱闯天宫？我是人间的好鼻师，鼻子很灵，求你饶命，你要我做什么都行。玉帝心想，千里眼、顺风耳，再多个好鼻师挺有用处的。于是就命令他了，你跟着龙王雷公电母去闻香，哪里香火鼎盛就多下雨，好让人们灌溉插秧。这个好鼻师哪闻得出什么名堂啊？但是三个神仙也瞪着他，看着他好心慌啊。于是好鼻师就胡乱指啊，他雨就胡乱下。想不到，哎呀，这个烧香拜拜的地方哦没下雨，但是扫烧香的地方天天下大雨啊。哎呀，不久啊，有钱地方的土地公跟穷苦地方的土地公就跑来找玉帝啦。这不合理呢，我们天天烧香大拜拜啊，结果都不下雨啊。那些穷地方少烧香，结果天天都给我下雨哦。我们穷地方的人都说老天有眼，不会只照顾有钱人的地方啊。那叫你安尼讲吼，以后谁还会拜我们呐、啊？哎呀，玉帝一听，觉得是好鼻师在搞鬼，下令雷公电母去追捕啊。好鼻师知道之后，知道大事不妙了，赶紧逃跑，跑到南天门，就顺着天梯赶快往下爬。结果这个雷公电母追到天梯旁边，说：“好鼻师，哗啦，别跑。”回去见玉帝，哐当哐当。好鼻师假装没听到，想不到哦，这个雷公发火了。哇，好鼻师，哐当！哦，休怪我无情！哐当！啊啊啊！一道闪电打断了天梯，好鼻师从半空中跌了下去。便在人间消失了。哎呀，可是他落地的地方却出现了千千万万只的蚂蚁。哎呦，不停地闻，不停地闻、这些蚂蚁可能就是好鼻师的化身呢。好，那这个故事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啦。那这个好鼻师的故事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做人要诚实，不可以随便乱骗人哦。还有呢，吃东西不要掉到地板上，不然会生蚂蚁。接着呢，买萝卜就买萝卜，不要跑去赌博啊！那我们纸风车绘本故事剧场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啦，我们下次见，嘿嘿嘿嘿嘿。